它里面有水了，好了。到时候可以调大一点，也可以不用调，看效果怎么样。效果不够好就调大一点，效果好就可以不用调。看怎么样？可以了吗？再加长一点时间。效果怎么样？很好。水密气密。OK， 尽量就是焊的时候一次过，不要重复焊，免得打水打火。那如果因为焊了测试了之后时间不够长，可以加长时间。